爱豆电影小八卦，通通陪你来追呗。大家好，我是追圣马。今日要和大家聊一聊的是从热门暑假综艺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延伸出来的新作品《姐姐的爱乐之城》，而此姐姐也非彼姐姐。主要参与者呢是经过重重 PK 诞生的超龄女团 X Sisters， 成员有宁静、万茜、孟佳、李斯丹妮、张雨绮、郁可唯、黄龄等人。仅靠7人就要撑起一档综艺，对新人来说这可能是一个难题，但让这些老油条来就没什么虾米好担心的了。那我这几十年白干了呗，都不知道我是谁。毕竟他们那些年吃过的白米饭可不是白消化的。环中国打歌旅行的设定，如果发挥得好，姐姐们的第3春也许就要安排上了。但是在看了几期《爱乐之城》后，妈妈的观感实在并不太好，就连姐姐对自己也产生了不小的疑惑：咱自个儿成团的意义到底在哪儿呢？当万茜一行人开始复盘演出问题时，宁静的一句“这过程不好看呐”，打开了在场所有人的思绪。徐峥慢慢带出姐姐们成团后所面临的迷惘安逸，耿直的琪琪子更是一语中的：成团的意义到底在哪儿呢？时间那么有限，我又这么红。经历了漫长4个月的拼搏厮杀，受伤的受伤，骨折的骨折，除了在观众面前唱了几首歌，他们到底做过些什么？确实啊，这也是粉丝们目前最大的疑惑。大家辛辛苦苦把姐姐们投选出来，你奶一票我充10张，不是为了看他们唱歌的。咱说的再难听点，想听专业歌手唱歌，姐姐的爱乐之城还真的轮不到。这不是打湖南卫视自家的招牌吗？毕竟我是歌手的名头可不是白吹的，你能比得过？吃力不讨好呀，这也是姐姐们很戳人的一个点。在 X Sisters 成团的一段时间里，他们遭受的谩骂更是没少过，让人气愤到都要礼貌问候那些键盘侠的亲朋好友。这么辛苦的出道，好不容易拿到一个团中后，还要被分走不少热度。比如未成团姐姐之一的沈梦辰加入，的确呢是增添了不少的欢乐，和李斯丹妮一起合唱 Superstar。那个也可以。永不曾带我回他回家，而且我还会这个舞的那个也胜过他，也瞬间带动了其他人，但却难免让人更加担忧。宁静他们为啥活跃不起来？成团真的是成了个寂寞，不能忍的地方比比皆是。还有的粉丝更是直接的指出，为什么节目组要一而再再而三的请爱豆来分流？那请问节目组你有事儿吗？之前是男团成员，现在又来了个王子异，现在都是什么年代？流量为王的年代呀！看看这些小鲜肉的数据，哪怕是出演个配角，依旧能成为最有热度的角色之一。节目组引进爱豆，当然是为了考虑收视率，而大家关心的却是姐姐们是否会因此成为工具人。当然了，妈妈绝对不是讨厌爱豆，他们的魅力也是有积极阳光正能量的一面，谁还不是个追星人呢？所以从姐姐粉的角度出发，对爱豆频频登场的反感是情理之中的。当然咱吐槽归吐槽，节目组该怎么来还怎么来，粉丝们没有办法扭转，不过口嗨一下咱也挺好。而且万一碰撞出来的火花灿烂，岂不是一举两得，两家欢喜？好了，还没关注的朋友千万记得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